失联南京女大学生疑遇害案悲剧能否不再上演？近年来，媒体不断爆出多起女大学生失联遇害案件，引起网友的关注和激烈讨论，并引发对各种社会问题以及教育问题的深思。昨日晚间，云南西双版纳州勐海县公安局官方微博发布案情通报，经缜密侦查，发现李某月的男友洪某等有重大作案嫌疑。8月3日，勐海警方会同南京警方在南京市将洪某、张某光、曹某清等犯罪嫌疑人抓获，并于当日在勐海县城郊外山林中找到了被掩埋的李某月尸体。初步查明，犯罪嫌疑人洪某与张某光、曹某清在南京合谋，张某光、曹某清前往勐海县，于7月9日晚将李某月诱骗至该县城郊外的山林中杀害并理尸。据了解，李倩月与男友洪某相识于地铁上，因为洪某的主动搭讪，两人一见钟情，很快就步入了热恋同居状态。今年的端午节，李倩月带男友洪某回老家扬州见了父母。不过从时间回顾来看，会发现案情的端倪。7月8日，李倩月与男友洪某有吵架，